第三题，下列化合物哪些同时具有共价键和离子键？这种题目蛮常考的。 A 选项的干冰，二氧化碳只看到非金属，所以这边只有共价键。 B 选项的氯化钠 NaCl， 中间也只有看到离子键。 C 选项的硝酸铅，硝酸铅的地方，硝酸根和铅是离子键，但是硝酸里面氮跟氧的结合存在着共价键，所以 C 选项是正确的。第四个，碳酸钙，碳酸钙的地方，金属跟非金属的结合是离子键，那碳酸根里面有非金属和非金属的结合是共价键，第四个也正确。第五个，硫酸只看到非金属，所以它是分子，是共价键结合出来的分子。好，所以这边有离子键跟共价键的选择 C 跟D。